中国在此敦促美方停止虚化掏空歪曲一个中国原则，恪守尊重他国主权和领土完整、不干涉内政的国际关系基本准则，切实遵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规定，不要做台海和平稳定的麻烦制造者。 中方再次敦促美方停止虚化掏空歪曲一个中国原则，恪守尊重他国主权和领土完整、不干涉内政的国际关系基本准则，切实遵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规定，不要做台海和平稳定的麻烦制造者。